美综合报道，英国足球金童贝克汉19岁长子布鲁克林去年8月第二度复合超杀尼克罗伊摩美茨，向两口感情日趋稳定。没想到布鲁克林上周六却被拍到纯洁棕发辣妹，恋情似乎又生变。布鲁克林和超杀女历经多次分合，去年高调复合后不时在社群网站放闪，今年2月的西洋情人节期间还甜晒同框照示爱。据 METRO 报道，布鲁克林上周现身刺青店，身边女伴却换成20岁嫩模蕾西伍德，两人坐在床边有说有笑，对视聊天还忍不住激吻，一再赌 N 次分手超杀女。布鲁克林左被拍到激吻嫩模，翻摄自 METRO 布鲁克林左今年2月同框女友放闪，翻摄自布鲁克林 IG 布鲁克林左和超杀女又去年两度复合，翻摄自克罗伊摩累茨 IG。